大家好，欢迎回到我们的课堂。今天我们讲的是第27届韩国语能力考试中级啊，这个 일기 阅读部分内容。那我们阅读部分呢，非常的长啊，量非常的多，所以我们考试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抓紧时间，才能够把它完成。那么因为量非常多呢，我把它分成两个部分。那么今天我们讲的是这个第一个部分，从31题到45题的这个部分。那我们来看一下啊，第31到第34题呢是一个题型，它怎么说的呢？他们무엇에대한그림지고르십시오，它是根据针对什么的一句话，一个文章呢，我们选出来啊。那么这个是像一个广告一样的东西，我们宣传到底是什么样的广告？那么呢，매일아침일곱시각구원부드러운부드러움을느껴보세요啊。那么每天早上的7点钟，这个각각是什么意思呢？刚刚刚刚这个구원구원是什么意思啊？这个굽다굽다呢是这个考的意思。那么这个 비업 是不规则的，所以加这个惯性词니은的时候要变成구원啊，所以变成这个考出来的부드러운，非常柔软的这种感觉呢，느껴보세요，感受一下吧。然后呢，빠른출근시간，非常快的上班时间。여러분의건강을아침을챙김집니다啊，我呢负责책임입니다啊，我负责呢你们早上大家早上的这个早餐。那么应该是什么呢？啊，第一个빵집啊，应该是빵집吧，这个面包店。那么呢，面包店是烤的非常柔软的面包，还有呢아침，那么第二个呢？공원啊，公园。第三个呢，平稳，医院。第四个呢，지하철역是地铁站的意思，所以都不正确，应该选择这个빵집。那么我们要注意它是在讲什么，它不会明确的告诉我们面包啊这个单词，可是呢我们要分析它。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32题，접으면가방에쏙啊。那么呢，접다是折叠的意思，一折叠呢，在这个包里面呢，쏙就是啊，쏙是一个什么呢？疑声以太语啊，很快进去的意思。那么呢，소나기와도啊，소나기是什么？소나기是阵雨。那么阵雨来了的时候也可增阿兹马塞，也别担心。那么这个东西应该是雨伞、雨衣之类的吧啊。那么呢，우시저는커슨이제그만啊，이제그만不会再有了。那么让衣服呢湿的这个事情呢就不会再有了。那么这个접다是湿的意思，那么你肯定是雨伞或者是雨衣了。所以呢，第一个우산啊，우산是正确的，雨伞。第二个呢，수건啊，这个手绢或者是毛巾。第三个呢，지갑是钱包。第四个呢，사전字典都不正确，应该选择우산。那么我们来看一下33题啊，책있는 여우啊，读书的狐狸，读书的狐狸，这个是它的题目。我们看一下到底是书还是什么呢？책속의이야기가무대위로啊，那么是무대是舞台，那么舞台啊，在这个书里面的故事呢，搬上了这个舞台的上边啊，무대위로여우를따라，那么跟着我们的狐狸啊，跟着狐狸책의나라로떠나볼까요？那么呢，我们去这个书里面的国家，我们去一下好不好呢？那么실감나는연기를즐겨보세요啊，这个연기是演技，那么呢有实感的这个演技，我们来享受一下嘛。那么它应该是个公演啊，应该选哪一个呢？공연안내啊，공연안내，公演的案内，公演的介绍这个意思。那么啊，哪里能看出来呢？这个무대还有呢연기啊，都可以表现出来。那么第一个呢？책속에书的介绍吗？不正确啊。那么我们看这个책있는여우，我们很容易会选这个책속에，但是一定要把后面都看完啊，才能够选择。第二个呢，여행안내啊，旅行的介绍。第四个呢，동물원속에动物园的介绍。我们看这个여우啊，是动物园吗？不是啊，一定要理解它的意思才可以选，应该是공연안내。那么我们来看这个34题，第一个呢，입안을깨끗하게하고입냄새를없애준다啊。那么我们上节课学这个없애是去掉、取消的意思。那么呢，把这个啊，입안还是嘴里面的这个嘴里面干净的，让它嘴里面非常干净。然后呢，입냄새啊，입
냄새 是什么呢？嘴巴的味道、口臭呢，要把它去除掉。那么呢，第二个，이를하얗게하고充气를막아준다，让这个이是一半啊，这个牙齿呢啊하얗게하고让它变白。充气是什么呢？虫齿啊，虫牙可以预防。那么是什么呢？应该是什么呢？제품효과啊，这个产品的效果。제품효과产品效果啊，它有什么效果呢？可以깨끗하게한다啊，입을하얗게한다，充气를예방하다等等是它的효과。那么第二个呢？사용순서使用顺序。第三个수리방법啊，修理的方法。주의사항注意事项，所以都不正确，应该是选择什么呢？제품효과。我们来看35到38题啊，这个是다음을보고，那么看一下这个内容啊，다음이啊다내용이같은것을고르십시오，那要选择跟这个内容一致的一项。我们看一下它的内容呢，一二三四四句话，哪一句话呢和它是一致的？那么三句话都是不一致的，对吧？我们要看清楚题目，它让我们选的是一致的还是不一致。那么这道题是要选择一致的，那是什么呢？제팔기과학해설사교육생모집啊，什么意思？第八期啊，第八期的科学해설사，해설是这个解释啊，说明的意思。解释的师就是说明师的这样的教育生的招生的招生的一个简章，对吗？那么怎么说呢？과학에대해재미있게설명해주는과학해설사에도전하세요啊，도전하세요，请挑战一下，什么样挑战什么呢？对于这个科学呢，非常有意思，能够说明的这个科学解说家呢，你们来挑战一下吧。那么呢，这个교육대상，교육대상是教育对象呢，是과학관련成功자，和这个科学有关的成功자什么的专攻的人士啊，专业人士才可以参加，不是跟这个教育跟科学没关系人是不能参加的啊。那么这个교육인원啊，教育人员呢，선착순30명，什么是선착순啊？这个先来后到的顺序就是前三十名啊，谁先来，这个前三十名我们就要谁，这个叫做선착순。那么这个교육기간啊，教育期间呢是从11월 1일부터 11월 30일까지，11月1号到11月30号，한달동안，对吧？那么呢，교육기간教育期间呢是월요일부터 금요일까지，星期一到星期五，1시부터 6시까지，오후 1시부터 오후 6시까지，下午1点到6点。수강료啊，수강료是授奖费用啊，授课费用是多少呢？15만원啊，15万块钱。那么后面有一个과로，교재비포함，这个教材是包含在15万里面的，那么呢，접수，접수是什么？接手啊，那什么登报名的意思。然后呢，10월 15일부터 10월 17일까지啊，15号到17号。那么방문접수만가능합니다，只有怎么样是可能呢？只有访问登记才可以，访问报名才可以，不能用别的方式，对吧？那么呢，무니한국과학전시관，韩国的科学展示馆啊，这是他们的电话。那么我们看一下哪一个是正确的。第一个呢，수강료를내도수업교재를따로사야한다啊。那么아어도내도수강료를내다，交就算是交了这个수강료，也要再交这个啊，따로사야한다，也要再另外买这个教材嘛。我们来看一下，刚才我讲过了啊，这个수강료15만원교재비포함是包括教材的，所以呢，这个是什么呢？正确啊，这个是错误的，所以我们不要选它啊。那么第二个呢，접수후에는한달동안매일수업을들을수있다。那么呢，在报名以后呢，한달동안一个月呢都可以去听吗？매일每天可以听吗？我们说不是每天啊，是什么呢？월요일부터금요일까지，평일只是平日可以听，周末是不可以听的，所以是不对。第三个呢，다른사람보다먼저신청하면오전에수업을들을수있다，如果比别的人先申请的话呢，可以去听早上的课啊。那么早上有课吗？早上是没有课的，是从한시부터여섯시까지，所以呢这个也是不正确的。那么最后一个是正确的了吧，我们看为什么正确。수업신청부하려면，如果是想申请课的话呢，한국과학전시관에직접가서접수해야한다啊，正确。如果想申请课的话呢，要直接去这个과학，要去这个전시관，
直接要去亲自去，所以呢，我们看一下啊，방문접수만가능합니다，所以这个是正确的，我们要选它出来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36题是也是两幅图是什么呢？2011년남녀별독서분야조사，那么2011年的这个남녀별男女啊男女别男人和女人各自的这个读书普雅啊范围的调查，那么男人读什么书，女人读什么书，这样的一个初萨啊。那么第一个图是男子啊，我们来看一下，最多的是这个경제经济方面的书占了63%，然后呢是这个과학科学占的是17%，那么呢然后是什么呢？这个역사是历史，然后是문학文学，然后是기타是什么？其他等等啊，那么占是5%。那么여자의경우女的情况是什么？最多是什么呢？문학啊，文学作品读的是非常多的，占了43%。然后是경제经济占了32%。然后是什么呢？역사是历史，占了15%。과학8%，기타其他等等占了2%。我们来看哪一个是正确的？第一个。남자들은경제분야의책을가장적게읽는다啊，那么男人呢，在这个经济关于的这个书呢，读的最少。가장적게읽는다啊，是最少吗？我们看一下，经济方面的书应该是가장啊많이읽는다啊，所以第一个是不对的。第二个呢，여자들은과학분야의책을가장많이읽는다，那么女人呢，在这个科学方面的书呢，读的最多吗？我们看一下，科学方面啊，8%不是最多的，所以也不能选。那么第三个呢，남자들은역사분야보다啊，那么男人比起历史范围的书呢，과학분야의책을더많이읽는다啊，比起这个历史方面的书呢，科学方面更多。我们看啊，历史。在哪里呢？历史在这里啊，历史和这个科学，比起历史呢，科学更多啊。历史是8%，科学是17%，所以呢，这个是正确的，要选出来。那么第四个呢，역사분야보다比起历史这个范围呢，문화분야의책은더적게읽는다，我们一看就知道不对了。比起这个历史范围呢，文学作品读的更少吗？我们可以看到文学作品是最多的，占43%，所以这个是不正确的，就不要选它了。那么正确答案是第三个。我们看37啊，那么也是我们要找出跟它相同的一句话，意思相同的一句话。我们看一下，昌平滚是一个地方啊，那么这个地方呢，오는14일작년에이어두번째로창평송어낚시대회를개최한다，那么昌平滚这个昌平这个军呢，在将要来的这个14号呢，就是接着这个去年那么第二次展开的这个昌平的敦舆啊，这个敦舆的钓鱼大会钓鱼比赛呢，就개최한다开始了，开办了啊。那么이대회呢，那么这个比赛呢，낚시관심이있는성인이라면，이라면是如果说到关心这个钓鱼啊，喜欢钓鱼的这个成人，성인啊，누구나 참가할 수 있다，谁都可以参加，누구나任何人都是可以参加的，只要是성인。대화에서，那么대회에서在这个比赛中呢，가장큰송어를잡은사람에게는，那么我们给这个抓到最大的这个松鳄的人给什么呢？상금50만원이주어진다，那么我们给他这个상금奖金50万块钱。대회에서，那么在大会中呢，잡은송어는1인당한마리에한해가져갈수있다，我们说钓鱼我们都能拿走吗？不能都拿走，那么是什么呢？那么抓到的这个松鳄呢，一领党一个人呢，只能한마리한해，只限拿走一条啊。所以呢，대회참가를원하는사람은，那么呢，想参加的、愿意参加的这个比赛的人呢，11일까지到10号为止呢，평창군청홈페이지로신청하면된다，在这个평창군的网页上，홈페이지网页里面申请一下就可以了。那我们看第一个，어린이도낚시대회참가할수있다，不对啊，这是什么呢？성인，所以这是不对的。第二个呢，이대회는올해처음열리는낚시대회이다啊，那么这个大会呢，比赛是今年
第一次开班的嘛，不是，这里是什么呢？두 번째 아, 두 번째로 열린다, 所以是不正确的。第三个呢，제일큰송어를잡은사람이상금을받는다。对啊，那么呢，抓到最大鱼的人呢，给他奖金啊，상금50만 원주어진다。正确。第四个呢，낚시대회에서在这个比赛中呢，잡은송어呢，被抓住的这个송어呢，모두집에가져갈수있다，都可以带回家吗？不正确啊。한 마리만 가져갈 수 있다. 所以这个是不正确的，应该选择第三个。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38题。38题也是选择啊，跟内容一致的。我们看一下，대전천문대에서는在这个大田啊，大田是韩国的一个大城市，在大田的천문대啊，天文台，在大田天文台中呢，10월한달간，那么10月的一个月中间。저녁 7시부터 10시까지 일반인에게 천문대를 개방한다. 在10月的一个月中间的7点到10点为止呢，给一般的人开放这个天文台啊。那么천문대를방문한시민들은，那么访问天文台的市民呢，전문가의도움을받아啊，那么可以收到这个专家的帮助。별을직접관찰할수있다，可以直接的观察。这个星星片儿啊，관찰할수있다。별도의관람료는없으나，那么별도啊，另外的这个观览费用是没有的。반드시홈페이지를통해사전예약을해야한다。但是要怎么样呢？必须得啊，在这个반드시必须一定在这个홈페이지啊，홈페이지를通过这个网站呢，사전事前的예약，事前预约要进行事前的预约啊。那么매주목요일에는，那么每个星期的星期六呢，어린이들을위한，为了这个孩子，별자리교실도무료로진행된다。那么为了孩子的这个별자리，星座的教室呢，也是免费的进行啊。이수업에서는，在这个上课的时候呢，태어난생일에많은별자리를관찰하고，和这个生日对正确的这个별자리和这个星座呢，可以观察到별자리도그린다。我们也可以画一下我们这个星座啊。那么哪一个正确呢？第一个，어린이들이유한수업을주말에진행된다。啊，那么为了儿童的这个课呢，在周末进行吗？不对，在什么呢？在某个月进行了，不是周末。那么第二个呢？천문대에서별을보려면，如果想在这个天文台看星星的话呢，미리예약을해야한다。啊，对，这里有写啊，반드시홈페이지를통해사전예약을해야한다，所以是正确的。第三个呢，한달동안은하루종일천문대를무료로개방된다，是하루종일吗？一天到晚吗？不是，是有时间限制的，저녁7시부터 10시까지。那么第四个呢，천문대를방문하면누구나별자리교실을참가할수있다。那么如果访问了这个天文台，누구나谁都可以去啊参加这个별자리교실是吗？不是，是这个어린이啊，어린이는참가할수있다。应该选择这个第二个。我们接着看这个39到42题。那么다음을읽고중심생각을고르십시오，我们读一遍，然后选择什么呢？中心思想一定要注意看题啊。那么也许啊，这个一二三四都是正确，但是呢，我们要选择一个中心的思想是什么，找出来才可以的。不能随便选择。我们看一下39题是什么呢？사람들은보통비타민은무조건건강에도움이된다고생각한다啊。那么人们常常呢，普通一般적으로啊，一般来怎么说呢？비타민是维他命啊，维生素呢，这个무조건无条件的对健康有好处啊，就是。一定是对健康有好处的，这样想了。可乐那，但是呢，성별과나이에따라，那么随着这个性别和年纪呢，필요한비타민의종류는다르다。那么呢，需要这个维生素的种类呢是달라요，不一样啊。중년여성은，那么中年女性呢，비타민 E 필요해。那么呢，청소년은青少年的비타민 A 와 D를복용하는게좋다。不用啊，那是服用。那么青少年是服用 A 和 D 呢，是比较好的。또啊，몸이아플때，那么身体啊疼的时候，身体不好的时候呢，비타민을먹으면，如果服用这个维他命的话呢，오히려병이회복되는데방해가되기도하다啊。那么也可能会对这个
病的恢复呢有妨碍的，妨害啊。那么呢，비타민을 복용하기 전에는, 那么服用这个维他命之前呢，나에게적당한비타민이무엇인지를알아보고，我们要了解，要打听一下，对我来说适合的维他命是什么啊？某个样的，然后我们才去吃，不能够盲目随便的去吃啊，这样的意思。那么这个就是他的啊中心的思想，我们看哪一个正确。第一个呢，몸이아프면비타민복용을피해야한다。我们要啊避免，如果我们身体不舒服的话呢，我们要避免去吃维他命啊，是正确，但是这个不是中心思想，所以我们不要选。第二个呢，자신에게맞는비타민을골라먹어야한다，正确啊。那么就这个话的意思了，要找适合自己的维生素啊，挑出来才可以吃，不能够随便盲目的吃。第三个呢，건강을위해서는为了健康，비타민을꼭복용해야한다啊，一定要去服用这个维生素啊，正确，但是不是中心思想，我们也不要选。第四个呢，비타민복용전에는在服用啊这个维他命之前呢，비타민종류를잘알아야한다，要好好的了解一下这个维生素的种类，那么都是不正确的，这个重新参考应该是第二个才是正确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下面的这个40题啊，음악이없는영화는啊，상상하기가어렵다啊，那么这个음악是音乐，没有音乐的电影呢，상상하다想象，상상하기가어렵다啊，是非常难以想象的，对吧？那么我们看这个 key 动词后面这个加这个 key 变成了名词，但是这个为什么要变呢？后面一般加什么呢？기좋아하다기쉽다기어렵다这样单词是经常会搭配出来的，所以一定要注意啊。那么呢，음악没有音乐的电影呢，是想象非常难以想象的。那么영화의남녀주인공이，那么电影中的男女主人公怎么样呢？헤어질때分手的时候，흐르는애절한음악은，那么흐르다啊，流淌的这个悲切的애절하다。非常伤心的、非常悲切的这个音乐呢，관객들에게给这个观众큰슬픔을준다，给观众很大的悲痛啊。那么쫓고쫓기는장면에，那么쫓고쫓기는是啊，你追我赶的这样的场面呢，빠른음악을，那么这个快的音乐呢，관객들의심장역시빨리뛰게만들다，让我们观众的这个心脏呢啊非常快的跳动啊，뛰다跳动的意思。那么이처럼像这样子的영화啊음악은电影的音乐呢，영화보다재미를더해준다，让这个电影更加的有意思啊。我们都是非常了解这样的内容。那么第一个呢，我们要找的是中心思想，一定要记住了啊。第一个，영화음악은관객을영화속으로끌어들인다啊，正确。那么电影音乐呢，让这个观众啊，把这끌어들인다是让他进来，让这个观众呢进入这个电影的中间。我们看啊，심장뛴다슬픔을준다，这样都是让这个观众沉浸在这个电影里面啊，所以呢放这个音乐，所以第一个是正确的。第二个呢，영화를볼때看电影的时候呢，영화음악에관심을가져야한다，要有这个关心，对什么关心？要对这个电影音乐有关心啊，不正确。第三个呢，영화에는在电影中呢，다양한종류의영화음악이필요하다，需要多种多样的这个电影的音乐。第四个呢，영화음악跟电影音乐呢，영화내용보다比起电影内容，더오래기억이남는다，남는다是剩啊。回响的意思。那么比起电影音乐呢，比起内容来说呢，电影音乐呢更让人能够持久的去想到，所以是不正确的，应该选择第一个。那么我们看一下第41题呢，也是要选择这个中心内容啊。우리종종잘못된상식을가지고있다，우리종종啊，종종是什么意思啊？가끔항상啊，有的时候经常啊，经常的怎么样？잘못된상식을가지고있다，经常具有这个错误的常识啊。这个상식是常识的意思。예를들어啊，比如说코피가날때는코피，코是鼻子，피是血，那么鼻血是코피啊。코피가날때는
아, 流鼻血的时候呢，머리를뒤로젖혀야한다고생각하지만，那么머리를뒤로젖히다啊，젖히다是往后面后仰。那么我们知道啊，流鼻血的时候我们要这样子往后仰，这个是잘못된생각啊，是错误的想法了。那么呢，그렇게생각하지만，虽然我们这么认为，但是呢，오히려反而피가기도를막아，气道是这个气道啊，这个呼吸道，让这个血呢。把这个呼吸道给堵塞了，所以呢，유형마다非常的危险。또还有什么呢？뒤목이아픈것은，那么뒤是后面，목是这个脖子啊，这个后颈部。如果后颈部呢疼痛的话呢，고혈압때문이라고생각한다，就是因为我们是啊这个后颈部疼，是有高血压，我们是这样认为的。但是呢，그러나고혈압은高血压呢，눈에보이는뚜렷한증상이일으키지는않는다。高血压不会일으키다，引起啊，뚜렷한증상，这个非常明显的症状是不会引起的，对吧？那么哪一个中心思想呢？第一个，의학상식은건강의생활에도움이된다。这个医学常识呢，对于什么有帮助？对于这个健康的生活有帮助。第二个呢，상식이맞는지확인하는것은쉽지않다啊。那么呢，这个常识呢，对还是不对？确定这个事情呢，是不容易的。第三个呢，잘못된医학상식으로인해피해가늘고있다啊。这个피해가늘고있다，这个啊被害呢正在增多，因为这个错误的医学常识，所以引起了很多被害的增多。第四个呢，우리가알고있는상식이다옳은것은아니다啊，옳다是正确，我们知道的这个常识并不是都是正确的，这是它的中心思想了，所以我们应该选第四个，对吧？那我们看一下这个42题，유능한축구감독은啊，这个유능하다啊，有能力的这个축구감독，감독是啊什么呢？教练，足球教练是怎么样教练呢？선수를어떤자리에둘것인지고심한다。고심한다是苦心啊，冥思苦想，他会冥思苦想，把这个选手呢放在什么样的查理，放在什么样的位置呢？他会想考虑，非常考虑这个问题啊。那么만약如果呢，선수들에게给这个选手呢？啊，자기역할을정해주지않으면啊，如果不给他们定各自的这个역할啊，自己的作用的话呢，역할作用的意思，那么선수들은자기의능력을제대로발휘하지못할것이다。那么如果不给他们定他们自己的啊作用，那么呢，这个选手们啊，把自己的能力发挥的好好发挥的，就不可以好好发挥自己的能力了。那么这个발휘하다是发挥的意思啊。那么呢，그리고还有呢，경기에도在这个竞技中呢，패할가능성이크다啊，패다是败啊，败的这个可能性呢非常的多。이처럼像这样子呢，하나의목표를위해为了一个目的啊，여러사람이협력해야하는경우에는要有很多的人一起协力，这个협력是协力的意思，一起协力的这样的情况下呢，능력에맞게要。适合这个能力啊，각자의역할을정하는것이，那么啊，把这个各自的这个作用呢都定好，这样的事情呢，효율적이다是非常的有效率的。那么哪一个中心思想呢？我看第一个，목표를이루려면，想要达成目标的话呢，개인의능력을파악해야한다。要파악하다是把握，要把握住个人的能力啊，要想达到目标，要把握各自的能力。第二个呢，목표를이루려면要达到这个目的，능력있는사람을선발해야한다。선발하다选拔，要选拔有能力的人。第三个呢，목표를이루려면要想达到目的的话呢，능력에따라역할을나누는것이좋다。应该选第三个吧啊。那么怎么样子好呢？随着个人的能力不同，所以呢，分这个角色的事情是很好的。第三个呢，목표를이루려면想要达到目的的话呢，함께일하는사람의협력이필요하다啊，一起工作这个人的协助是非常必要的，所以是不正确，应该选择第三个。那么我们来看一下
这个43到45题是一个新的题型，是大家比较头疼的，是什么样题型的排列顺序啊？那么呢，我们看一下，다음을순서대로맞게배열한것을고르십시오。那么呢，我们看这个가나타라是四句话，它本来是一篇文章，但是我们给它打乱了，然后再让我排一个新的顺序啊，一个正确的顺序。那么呢，我们选择一下哪个顺序是对的，选出来啊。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卡啊，怎么说呢？한국의대표적인민속놀이중에영나리기가있다。那么韩国这个传统啊，代表대표적인代表的这个民俗的游戏中呢，영나리기，영是风筝，나리다是放风筝，放风筝啊的游戏是我们韩国的传统游戏啊，中国也是传统游戏，对吧？那么这个哪呢？一个字，那么这个是什么呢？하늘높이영을띄우는놀이인데，那么하늘높이영을，那么把这个영啊风筝呢放飞，띄우다放飞在这个天空中放飞在高空中的这样的一个놀이，这样的一个游戏，对吧？那么주로什么主要是什么时候放呢？설날에시작해서대보름때까지많이 했다。那么是从这个설날是过年到这个대보름是正月15啊，大圆月亮那个时候呢，많이 했다 是经常放风筝。여기에는那么在这里呢，영과함께和这个风筝一起呢，그해에나쁜운이날아가。那么一年的这个不好的运，那不稳坏运气呢，就拿拉卡就飞走了。那么呢，拿拉卡布里吉的帕拉的妈咪谈掉一打啊，谈掉一打是融入了，融入什么样的这个妈妈什么样的心情呢？把一年中坏的运气呢，让它飞走，不要它，把它除去坏运气的这样的一个心理呢，呈现在这个羊那这个风筝里面了。那么拉怎么说呢？대보름때가되면，如果到这个대보름到正月15的时候呢，가지고놀던연애，那么在我们每个人手里拿的这个风筝上面呢，나쁜운을뜻하는글자를써서啊，那么呢代表着这个不好运气的这个字呢写一下，하늘로날려보내기도한다啊，让它放飞在这个天空里面。那么呢，这个塔应该是最后一个吧，对吧？那么应该怎么选呢？那么卡明显的是一个第一句话，它是在告诉我们这个 young l a 这个事情，所以呢，卡是第一个啊，第一个是卡。那么哪个是第二个呢？一个선하늘의높이영을띄우는놀이인데，那么它是说明这个 young l a 是什么样的努力，所以呢是说明这个卡，所以拿呢应该放在第二个。那么第三个呢是这个대보름때까지많이했다，대보름때가되면，那么这个和这个是连接在一起，所以应该选第三个。然后呢说他在这个羊上面写나쁜을글자써서，然后为什么呢那么나쁜운이날아가부리는바라는마음이담겨있다，说明原因的，所以是选的第四个。那么就是第一个是正确，对吧？卡拿拉打这样的顺序写出来啊，那么我们要注意了先读一遍，然后看它的关联词连接的这些词非常的重要，它是在提示我们它们的关系。那么我们看这个44题啊，那么卡怎么说呢？이렇게버려진알은啊，이렇게버려진这个被扔的这个알是这个蛋的意思啊。바로就是呢，차가워져서啊，马上就会变冷了。차가워지다变冷了。알속에새끼가죽게된다。那么这个알蛋里面的这个새끼啊，새끼是什么呢？小崽子们就会怎么样呢？就会死掉了啊。那么这个他拿怎么说呢？그르모로所以그르모로새의둥지를관찰할때는，通지是这个巢，鸟巢是새둥지啊，새둥지를观察的时候呢，최대한最大化的멀리서봐야한다，要最大化的远一点的去观察它啊，因为会那个鸟会不照看它的宝宝，对吧？那么这个它怎么说呢？어미새가那个妈妈鸟，어미是妈妈的意思啊，那个妈妈鸟的母鸟怎么样呢？놀라什么的，非常的惊讶，非常的惊慌。아를버리고날아가버릴수도있기때문입니다啊。那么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어미새
吃进以后呢，会把这个这个 R，这个它的氮呢抛弃掉，然后呢就飞走了，有可能是这个原因。所以呢，我们要这样子远距离的观察它，对吗？那么拉怎么说呢？오미세가아래풍구있을때，那么这个아래풍다是什么呀？是这个什么呢？孵蛋的意思，孵卵啊。那么这个어미새妈妈这个鸟呢，在孵蛋的时候呢，가까이가면안된다。如果去近处的话是不可以的。那么这个应该是第一句话了啊。那么怎么说呢？那么다为什么呢？기때문입니다。为什么呢？因为어미새가놀라가버릴수도있기때문입니다。因为这个原因呢，所以呢，그러므로啊，所以是什么呢？그렇게보린아는아를부린다아를부릴수있다그렇게부리는아는所以是第三个连接这个它的那么最后呢그름으로啊最后它告诉我们呢멀리서봐야한다那么这句话呢是第一句话第四句话呢是照应的这个文章的所以放在第一个和最后一个那么应该是哪一个呢应该是第四个라타카나这样子选出来就可以了对吧那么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下面一道题是45题呀，45题也是一样。那么卡怎么说呢？그결과，那么这个结果呢？데우거나뜨거운물만부으면바로먹을수있는즉석식품이탱생한다啊，什么意思？那么这个结果是什么呢？那么前面一定是有一大堆话来说这个结果的。那么这个最后一句话的可能性是非常大的吧？这个结果是什么呢？데우다是加热啊。或是加热可呢，表示或者是加热，或者是呢，都过물만。那么在这个热水中呢，부면这个부면是倒入，它的原型是这个부다啊，它是有시어的，但是这个시어是不规则，加这个으的时候呢，要把这个시어去掉啊。부으면如果倒入这个热水的话呢，怎么样呢？바로먹을수있는就可以吃的这个즉석。즉석식품이탱생한다就这个诞生了什么样什么诞生了这样的速冻啊，快速的食品呢就诞生了。那么哪呢？항공우주국은那么航空우宇宙局呢？우주선의무게를줄이기위해为了这个줄이다是减小这个宇宙船的重量무게啊，所以呢연구를진행하였다，所以就研究在进行了。那么它呢？이와동시에和这个同时呢，우주에서먹는식품을개발하기위해노력도기울였다。那么这个기울였다是什么意思啊？기울였다是倾注努力。那么和这个同时呢，那我们知道나和它一定是并列的嘛。在研究这个무게를어떻게줄이는위해的同时呢，那么在这个우주在这个宇宙上面吃的这个食品开发呢，也在倾注的这个努力。那么나怎么说呢？우주식품은宇宙食品，它在说明这个宇宙的食品了。무게가가벼울뿐만아니라뿐만아니라不仅仅是这个무게重量非常的轻啊，长期间长时间的보존이가능하고可以长久的保存，조리법도쉬워야한다也可以这个调理啊，这个烹调方法也非常的简单，所以呢这个그결과那么这个结果呢应该是最后一个，所以应该选择什么呢？选择这个第二个啊。那么拿第一个塔，第二个拿，第三个卡呢是最后一个。那么呢到现在为止呢，我们韩国语能力考试第27届的韩国语能力考试这个1기的第一部分就讲到这里了，希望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第二部分的内容啊。여러분수고하셨어요